其实咳嗽最大的重点就是要化痰，而不是正咳。一定要让它咳，然后化痰，把痰咳出来。很多的方法都可以让痰咳出来。那让病人多接触一点温暖的东西，喝点热开水，它会有水蒸气，水蒸气也可以化痰。所以为什么要喝热的？吃热的，吃点温暖的，它就会让我们化痰。化痰才是最重要的，千万不要正咳。感冒会咳嗽，其实大概所有的医生都很怕以前都给他低扫。为什么感冒会咳嗽？你感冒就是所谓上呼吸道发炎，只要有发炎就会有肿胀，有肿胀上呼吸道就打喷嚏、鼻塞、流鼻水。那下呼吸道如果有点发炎的话，可能就是有点痰，你会卡个痰，咳一下，那卡个痰。当然，流感病毒有可能造成严重的急性的那个支气管水肿。可是大部分病人只是感冒以后2-3天开始就咳嗽了，而且咳很久很久，有人咳2个月、3个月都不会好。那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们咳嗽以后，我们的抵抗力降低了。我们的身体免疫力降低了，然后存在我们地球上最成功的一种细菌叫做霉浆菌它是个黑暗大军它好像就是无辜的老百姓那样的，我们平常不去重视到的一些这个平凡的老百姓，那它就突然间攻击我们那它开始在我们血液里面开始繁殖，然后会让我们的肺部开始产生肿胀，然后开始咳嗽有痰霉浆菌大部分是住在红血球里面。我就发现到，如果把病人的霉浆菌清除掉，病人的咳嗽99.99%都会好。其实咳嗽最大的重点就是要化痰，而不是正咳。一定要让它咳，然后化痰，把痰咳出来。很多的方法都可以让痰咳出来。那让病人多接触一点温暖的东西，喝点热开水，它会有水蒸气，水蒸气也可以化痰。所以为什么要喝热的？吃热的，吃点温暖的，它就会让我们化痰。化痰才是最重要的，千万不要正咳，因为你一直在吃正咳药，你的痰永远卡在里面。那你那个痰里面一定有所谓的霉浆菌跟霉浆菌的尸体，跟那些各式各样的分泌物。而且你要了解，我们的人不是只有一种细菌而已，我们人有好多的细菌。光我们的鼻腔、口腔就可以找到450种到600种细菌，所以大家还是小心一点，把痰咳出来吧。里面可能还有很多的脏东西，很多的细菌，甚至很多的病毒，把它咳掉，不就好了吗？现代人营养不均衡，热量过剩，为什么？因为大家都吃到太多的淀粉，淀粉是让人类发炎一个很大的原因。所以我就不太建议我的病人去吃所有的淀粉。我说你生病的时候你就减少淀粉。大家以前是吃饭配肉配菜对不起，我现在都叫病人，请你吃菜配肉配2口饭，尤其是面粉类，因为它比较属于能量比较高，而且又会用烤的，而且会加油或者加一些反式脂肪或者加糖去烤出来，是建议尽量不要乱吃就是不要吃淀粉，就是不要去吃葡萄糖的意思。那你想想看，现在的橘子甜不甜？甜。那现在的水梨甜不甜？甜是什么？就是果糖，水果是果糖，果糖又比葡萄糖更严重，它会造成更大的所谓的燃烧反应，很容易就是让身体发炎，而且它转换成脂肪的那个比例又更高。如果说了我们是肚子很饥饿，我们烤个橘子来吃，我可能不反对，但是吃多一定不好。那水梨炖冰糖，水梨就够甜，再炖个冰糖，你怎么好呢？那还有就是要吃点所谓的凉补，我很喜欢叫我的咳嗽的病人吃点补像肉汤啊、鸡汤啊炖点鱼汤，像味噌汤、酸白菜汤，还没有病人来 complain 说喝这个汤它有任何副作用。但是有副作用是什么汤？就是乱补，就是喝烧酒鸡、鸡酒、姜母鸭、麻辣锅、羊肉卤，那就太补了，那就不行了，那个叫做补火。你就不要去补火了，补火是不对的，要补肾补肺。譬如说最常见的四神汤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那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让自己变得体质比较好一点，比较不容易咳嗽呢？第一就是身体要强壮，我们要运动，我们要抬头挺胸收下巴，让我们的气道是通畅的。然后我们常常要拉筋，还有我们要晒阳光，呼吸洁净的空气，喝洁净温暖的水，这就很重要了第二就是我们绝对不要在很阴很湿的环境，像我们家里的环境就是要打扫干净。那我们的室内要用空气清净机，要用除湿机。我们的棉被、枕头、床单、被套可能都需要常常的去清洗。那霉浆菌顾名思义，霉就是发霉，所以阴阴湿湿就是霉浆菌最喜欢的环境。我们要远离这个阴阴湿湿。刚才讲的，身体要强壮，你当然就不阴不湿那你晒太阳就不阴不湿。你要房间明亮，有除湿，空气好，你也就不阴不湿，那你身体就会好起来。